台中市从凌晨到深夜接连传出火警，27号晚间，大甲区一间木器工厂突然窜出火苗，由于里头堆放了大量木质材料，还有不少香蕉水跟喷漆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。除了消防水车，还抽取了一旁水沟水帮忙灭火，加上旁边就是捷安特巨大公司，现场一度紧张，而火势在一个小时之后获得控制，还好没有酿成更大意外。正面没办法，那个正门没办法进来吗？没办法。大火猛烈不断窜烧，一楼挑高铁皮屋建筑几乎被火舌吞噬，消防队获报紧急前往灭火。由于现场都是木质材料，同时工厂内还堆放有将近十桶的香蕉水和喷漆，助长火势，加上旁边就是捷安特巨大公司，现场一度紧张。消防人员拉水线从铁皮屋工厂后方涉水，同时还抽取一旁水沟水帮忙灭火。这起火警意外是发生在27号晚间9点半左右，地点就在大甲区顺繁路。住在附近的民众说，当时听到两声爆炸声，出来一看就发现工厂已经陷入火海。我听到爆炸声，我听到两声，两声哈。哎，平时在做啥？不是在做肉的呀。火势在一个小时左右获得控制，不过整间铁皮屋工厂已经被烧得塌陷变形，燃烧面积超过800平方公尺，财务损失还要估计，幸好没有人员伤亡。至于起火原因还要调查，只是连续两天火警不断，也让消防人员疲于奔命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